这个季节是那种嫩绿的、色彩斑斓的颜色，在日本非常的时尚，小灌木。然后呢，我呢把它绣成这个杯子状的，杯状的，我感觉我绣的还挺好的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细的小花，楚楚可怜的小花。我这院子呢，那个日本枫树呢，种了两棵，一棵呢是这种，这个树杆是红皮的，这个花呢实际上是秋天叶子变红，它平时春天的时候呢，你看这叶子是翠绿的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春天的时候是红叶的，这个还是个小苗呢，种下去。